大家好，我是张大刚。上期说到，第一轮比赛结束，即将进入第二轮16进8的淘汰赛。被加纳一脚踢到怀疑人生的王马，独自在后山发脾气。面对和父亲角色一样的二虎幻影，他下不了手。二虎告诉他要相信二虎流，但王马因为他失败的阴影，始终无法相信二虎流能取胜，于是被幻影二虎断言赢不了吴雷安。另一边，16强赛首赛开始，金井小宇宙对战阿古古青丘。社长西品之相当器重自己这位小学弟，看着金井不断进步，他也很欣慰。19岁少年可不光只有卡哇伊的脸蛋，40公斤的体力差下，单凭绞杀战胜亚当，拿下全运大赛第一场胜利，实力可不容小觑呀。而他的对手阿古古青丘，初赛也是力战300公斤的阿春，技惊四座的前刑警之光。这场比赛可相当有看头，两边同时登场，裁判宣布各就位。阿古古的站姿就是冲着防御来的，金井的暴擒绞击击败亚当，不费吹灰之力。阿古最需要防备的就是这个绞杀技，没想到就在他提手防备后，金井却一反常态，直立身体，以拳击手的姿态迎敌。杰森解说认为这不现实，因为两人体型差距可不小，放弃地面暴擒技的金井不可能靠着拳头打破阿古古的防御，而事实确实如此。金井率先出击，四拳虚晃，左低踢踹中阿古古膝盖，但阿古古毫发无损，金井立刻拉开距离。随后他冲刺侧回旋踢，跳跃力惊人，却被阿古古低头避开。当金井再次进攻时，手臂肌肉却被阿古古抓住撕裂。出乎意料，金井没有立刻反击，而是后撤，感觉被戏弄的阿古古故意撞实了金井的防御，没想到金井又一次拉开了距离。理论上来讲，全运大赛没有规定时间，场地也够大，只要参赛者想，可以在比赛场上躲一整天。但斗鸡者的雇主不会同意这样的做法，因为斗鸡者代表的是公司，这种行为无疑是在败坏公司的风评。那么金井究竟在等什么呢？这时阿古背后的快山分析完金井，阿古立刻转变姿态，动作和加纳厄有些相似。没错，他们偷师并改良了加纳的站姿，将它转变成最适合阿古古的进攻姿态。在快山的加持下，金井的每一步动作都被看穿，防御的手臂甚至被阿古一拳打出骨裂。金井后退几米，再次出拳，阿古古却率先防御，并且成功反击。金井的所有动作，快山一眼看穿并破解成功。两者体能相差太大，快山这边准备强攻消耗体能，只要让金井力气耗尽，这场比赛就胜利了。打着打着，金井就觉得不对劲了。阿古和金田的预测能力还是有不同的，比起预测，阿古分明是靠着反射来防备他的攻击的。金井咋舌，这大叔的反射神经得多灵敏啊！但他却十分兴奋，斗鸡者渴望的就是和实力相当的强者对决。这时西品之社长也决定为金井提供支援了。快山觉察金井的速度在略微增加，于是阿古古准备结束战斗。金井发现对方速度变快了许多，意识到阿古古打算结束比赛了。在猛烈的攻势下，只能被动防御的金井抓住了这个机会。此前的避战就是为了这个瞬间，宝臂交腿，三角脚瞬间缠上了阿古古的脖子，看似金井占据了上风，实则阿古古的右臂正卡在脚腿之间，在金井脚腿领域只有0.1秒的情况下都能反应过来，足以见得阿古古的反射神经有多好。但实际上阿古古这边也出了意外，按照原定计划，快山在金井的绞杀技发动之前就下达指令，俩人能够破解领域。可现在快山的通讯却遭到了西品之社长的阻止。没错，在第一场比赛的时候，西品之社长就觉得阿古古的战斗不对劲，于是特意调查了快山，发现他拥有完美的生理时钟，再加上像是被操纵的反射神经极佳的阿古古，于是他们联合国际牌的社长放倒快山的保镖，将拿着通讯器的快山逮了个正着，稍作推测就能猜出他们的作弊行为了。一旦这件事被揭晓，全运大赛不会剥夺参赛资格，但若因公司将遭遇信誉危机。西品之要求快山立刻让阿古古弃权，金井已经扼住了阿古古的喉咙，战斗的胜利天平似乎倒向了金井这方。没想到阿古古失去控制，手指箍紧金井的手臂，血液爆出，金井被迫松开手臂，好在手臂还能动，应该没伤到肌腱，但阿古古居然一把抱住金井的大腿，发疯一般撕咬上去。西品之和亚当不解阿古古怎么突然变得这么暴力，惠山这才解释道，阿古古会对他认为的罪人动用私刑，而惩罚就是杀死对方。虽然是想打造一个无罪世界，但阿古古太偏执了，被杀戮迷了眼。惠山的行为与其说是作弊，倒不如说是他给阿古古的犯罪抑制器。当你凝视深渊的时候，深渊也在凝视你。屠龙者终成恶龙，这话可不是闹着玩的。阿古古一口咬住了金井的大腿，不但撕咬下了一口肉，还将那口肉在嘴里嚼碎才吐掉，差点把杰森这位解说员给恶心吐了。金井伤得不轻，不知道是咬到了哪里，整个大腿血流如注。而阿古古身上爆发出来的杀气，19岁的少年切身体验到死亡恐惧，被吓得浑身颤抖。面对朝他走过来的阿古古，金井只能胡乱出拳，破绽百出的他被阿古古拽着手臂摔在地面。深知不灭的金井试图
图投降，没想到阿古古居然用手臂堵住他的嘴，不准开口，并且竖起拇指，硬生生掰断了金井的肋骨。在金井因为剧痛昏迷后，又一拳打在断裂的肋骨上，逼迫他痛醒。这样反复几次后，场上的观众都看不下去了，裁判却因为选手没有失去意识或主动投降前，都无法宣判和决定胜负方。毕竟这是全员大赛，事关公司的名声利益。亚当让惠山赶紧投降，但惠山说阿古彻底失控了，一旦投降，阿古一定会杀了金井。西品质也不愿意投降，虽然嘴上告诉金井输赢并不重要，实际上能放19岁少年来参加可能威胁生命的比赛，西品质可算不得什么好人。肋骨断裂的金井潜意识想起了他师傅的教导，在比赛中两人的身份可就不是监护人和被监护对象了。在这一刻，金井终于反应过来了，他立刻奋起，一口咬住阿古古的手臂，一招猴子偷桃，逼得阿古古松开了钳制。这还是金井第一次用这种招数。当阿古古再次出拳攻击时，金井不顾疼痛拽过他的手臂，毫不犹豫的就要折断。虽然阿古古及时甩开了金井，但对方这番改变却让阿古古意识到不对劲，强忍着疼痛的金井再次屈膝进攻。在拳头交汇时，金井被阿古古踢中断裂的肋骨，剧痛使得他踉跄后退，但却没有像开始那样害怕了，因为金井明白了自己不是喜欢打架，他喜欢的是赢的感觉。于是金井一撩头发，不论如何今天都要赢。阿古古恼羞成怒，你敢反抗正义，我杀了你。但金井的出拳速度越来越快，一旁的关凌纯见状感慨，金井是在进化呀。阿春吃惊，这金井究竟何许人也？关凌纯摇头，那家伙是天才。挥出的拳头擦上阿古古的面颊后，金井士气大振，只要能打伤，那就证明阿古古是人类，他不会惧怕人类，哪怕被阿古古单手掐住脖子举起来，金井都有勇气踹上他的眼睛，并借用裁判当作幌子，一个绕后起跳锁住了阿古古的脖子。但阿古古并没有放弃，而是带着金井不断往赛场围墙上撞击，一下两下，他完全是抱着弄死金井的心态。阿古古起跳背摔，重重落地，金井终于力竭松手。当阿古古的拳头落下时，金井又一次挣扎起来，蹬腿锁了阿古古的喉。阿古古握拳反复捶打金井断裂的肋骨，但金井已经堵上了全部，说什么也不肯松手。在寂静之中，关凌纯看着举起的那只手，露出微笑。我就说那家伙是天才。金井小宇宙逆风翻盘，拿下16强首胜，但也身负重伤。比赛结束后，西品质找到阿古古，实话实说，阿古古的实力远在金井之上，可惜他心中想的是劳神的正义。如果他愿意听从快山指挥，只想胜利，或许今天的比赛结果就会逆转。金井也对阿古古示好，因为在这场比赛之前，他只觉得打架很有意思，可现在他明白了，战场由不得一点疏忽，一旦输了就要丢掉性命。但即使如此，金井还是希望以后有机会和阿古古战斗。不过这份示好却被阿古古无视了，他带着惠山一声不吭地离开了后台。另一边，16强第2场是王马和吴雷安的比赛，山下非常紧张，毕竟这事关他未来的人生。王马安慰他自信一点，自己一定会赢。这时，无知一族的族长吴会利央找到了山下，并说出了一个惊天秘密：山下的大儿子剑藏就是山之下的幕后老板。剑藏自以为掌握了无知一族和全院大赛的态度，惹得这两巨头的掌权者不爽了，他们决定杀死山下剑藏。于是惠利安和山下做了赌局，只要这场比赛王马赢了，他们就放弃暗杀剑藏。吴利安倒是无所谓，劝山下想开点，输了也没关系，正好还摆脱了一个啃老的废物儿子。山下却生气了，他反驳吴利安，剑藏不是废物。面对吴利安的威胁，山下也绝不松口。于是王马一口答应了对赌，这下比赛就不只是山下51亿了，还有他儿子剑藏的性命。